要甲列位听众朋友恁通知，杨三平正正就是我的名字。为着要爱捌你，去美国留学有3年，正拄好去拄着一个乡亲的叫做祝英台，讲话甲我真投机。我若讲 ABC， 爱就应我哆来咪，发音准无差甲半丝，正口气。因老爸写一张限时的批，叫伊就转去台湾食当做圆，顺刷富过年，3声无奈，4声不得已，双人煞都爱来拆婚礼。我真好意，送英台到洛杉矶，不是洛杉矶，坐着最新型 NWC 的飞机，伊有送我一首诗，叫我283746期，转去台湾食饭卖配番薯。迄阵办要我老屎，啊讲因小妹、九妹啊要嫁我做妻儿，我爱某唔惊艰苦，要坐飞机报飞机钱去转来库，赶紧转来去台湾带九妹啊来做某，哎呀来去来去啊！为爱情唔惊路头，千里远啊，千里远啊。飞机落地到土远啊，到土远咯。不知应该大好远，雨水来去甲人问。兄弟姊妹来借问，祝家庄不知过偌远。听人讲才知影，英台大伫个大场埕，叫一台家庭车紧来行。牛兄，牛兄！哦，原来你是现地祝英台。你是一个东东的男子汉，穿衫无手软，又阁无砍大财，这是成什么体态？哈，那我老实甲你讲，我是为着爱捌你，唔才女扮男装，才袂互消磨的。转来台湾，唔才还阁有通原封不动。哦，你就是查某的祝英台啊！我哪会戆呆拢唔知。赶紧叫恁九妹来甲我熟识。到阮厝迄只狗，因小妹是狗囝，就还袂满个，要安怎叫伊来？哎呦，唔是狗，是你是689的九妹。哦，果然如此，牛兄，我就是九妹，九妹就是英台，英台就是九妹。啊，真是有这款代。莫怪大家笑我自大啊！要知伫咧美国嘛，甲你跑半山环界界啊！牛兄，啊，当你是为着什么代？闯甲迄个大开，我哪伫咧做风台？讲甲你上大代，到今仔才倒转来，讲甲阮老爸上无理解，食人5万的大饼，将我嫁予鸟。什么啊？啊，你毋煞变鸟母？变你去死啦！啊，无你讲要嫁予鸟？哎呦，是叫我讲嫁予迄个鸟，鸟我买准花花公主的马文才啦。哦，此事当真，我命休了。叫人哦，牛兄，叫人哦，牛兄。靠腰啊！我都要拄要分去尔，互你大细声喊一个才分袂去。啊，我愈想愈气。哎呦，牛兄，你槟榔哪会要食遐尼多？槟榔才讲配甲规世界。我也是受气在吐血，你煞讲我食槟榔破坏我这个学者的人格。牛兄，讲到阮老爸上无理解，叫我着嫁予迄个马文才，伊的面了又阁歹，一箍敢若当过的大裤带，行路阁强要倒头栽。像我这个葫芦腰、大细嘴、柳叶眉，嫁予迄个鸟仔马准，免哪会下台？牛兄。人阮较羞嘛，爱你在心，扣人开。好啊好啊，你毋免伫咧6月挂菜加有心，你骗我倒转来，害我煞戇神啊！你这个破砖个倒头栽！牛兄，牛兄。代要放杀你，
你这个死贱婢，无情无义，对我假情假爱是要呢？目屎